杭州御杭区的小王在邻里塘地上发现了一只虫子，造型独特，全身呈现金黄色，头部就像一把缩小的铲子，身子细长柔软，爬行起来就像蛇一样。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他从未见过这种虫子，遂拍摄图片上传到网上寻求帮助。很多网友看了还以为是新型蚯蚓、蚂蟥，或者是变异的蟒蛇，也有网友给出了正确答案，这就是一种机智涡虫，因为形似铲子，所以我们暂且称之为金铲子。金铲子也叫死亡蠕虫，这个名字让人想起一个可怕的故事。相传在蒙古有一种可怕的蠕虫，长着一张血盆大口，专门守在沙漠深处，袭击路过的行人和动物。由于含有剧毒，体型巨大，死亡蠕虫也是让人避之不及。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死亡蠕虫就渐渐消失了。虽然时有目击者声称见到过这种虫，但始终没有死亡蠕虫的身影。故事里的蒙古死亡蠕虫虽然只是传说，但它是否存在也是很多人追寻的真相。因为著名的探险家安德斯的《追寻古代人的足迹》就描写了这种虫。但是传说当中的虫并不是金铲子，金铲子之所以叫死亡蠕虫，是因为对于它的食物而言，就像死神般可怕的存在。金铲子是一种食肉动物，蚯蚓、昆虫、蜗牛、阔鱼都在它的食谱上。在发现猎物的时候，金铲子会迅速用身体把猎物包裹住，身体上的一层粘液会限制猎物的逃跑，然后口中分泌一种腐蚀猎物的消化酶，这种消化酶会将猎物液化，最后用身体中部的开口吸食液化的猎物。一旦被金铲子逮到，那么这种猎物将在劫难逃，这和蒙古死亡蠕虫杀死人类的方式如出一辙。在自然界中，金铲子是一种低等的陆生扁形动物，一般体长在20厘米到30厘米之间，最长的可以达到60厘米。身体细长柔软，头部呈现的是扁平形状。它喜欢潮湿阴冷的环境，经常躲藏在土壤里面或者砖头下面，多在夜间出行觅食。金铲子的嘴除了可以用来捕食，还可以用来排便。因为用皮肤呼吸，要靠身上细微的纤毛才能完成爬行，爬行起来又像蛇一样，但是没有蛇快，所以金铲子也叫天蛇。而在古代，金铲子叫天蛊，被认为有剧毒，还被用来治蛊。实际上金铲子并不具备毒性，除了小王所看到的金黄色，金铲子还有很多种颜色，甚至还有一些有独特的花纹。2020年云南的生物多样性百科上的金铲子就是土褐色的，带有黑色长条纹，除此之外有全身黑色的，有土黄色带白斑点的，有黄黑相间的，还有黑白相间的，每一种颜色都鲜艳奇特。金铲子的适应性强，分布范围广，所以呈现的颜色都不一样。它的繁殖速度非常快，繁殖方式也是非常奇特。云南的生物百科上对它的介绍写着单身虫三个字，其实描述的相当准确。在春天万物复苏，各种动物都在忙碌地寻找伴侣繁殖的时候，只有金铲子悠哉地扭动着身体寻找食物。并不是它不着急，而是因为它压根就不用找伴侣，它本身的身体构造就是雌雄同体。什么是雌雄同体？雌雄同体就是一个生物具有雌性生殖器官，也有雄性生殖器官，能够同时制造精子和卵子，拥有性别选择的权利。这种特征主要是无脊椎动物比较多，可以根据当下环境的需求选择繁殖方式。也就是说，金铲子可以有性繁殖，也可以无性繁殖。不同于黄鳝是雌性转化为雄性，金铲子是同时兼具两种生殖器官。在它饥饿或者食物匮乏的情况下，它还会把无用的生殖器官吃了，等到食物充足又会长回来。这也是金铲子的另一个神奇之处，就是拥有强大的身体再生能力。
如果用刀把它砍成两段，它也不会死亡，两段的身体还会各自长成完整的个体，并且各自长出生殖器官。正是因为它的繁殖特点和再生能力，所以金铲子几乎各个地方都有它的身影。但是作为亚洲的一个物种，这个身影却在法国引起了关注。2018年，一个法国研究小组发现了金铲子的存在，因为金铲子并没有表面上的破坏，所以一直未被引起关注。而实际上，金铲子已经在法国待了20年不止，它们大肆蚕食土壤中的蚯蚓，以致对土壤造成了相应的迫害，才被人类发现。但是现在制止已经来不及了，它已经扩散的到处都是。早在1999年就有人发现过这个虫子，但是当时并没有构成威胁，所以就任由它肆虐。蚂蟥又称水蛭，主要生活在稻田、沟渠或者池塘里面。它的身体没有毛，肉质也会硬实一些。身体相比金铲子偏胖一些，只有2到15厘米长。蚂蟥和金铲子最大的区别就是头部，蚂蟥的头部是尖锥形的，而金铲子是扇形的。它的颜色也没有金铲子丰富，基本只有深褐色、浅褐色或者黑绿色这几种。在不捕食的情况下不会动，但是捕食起来行动非常快速。它们都是食肉动物，连猎物都是一样的，但是捕食方式却有所不同。蚂蟥的头部和尾部均有吸盘，主要用来吸食动物的体液和血液。这里要特别注意一点，蚂蟥是会吸食人血的。稻田里农民和森林的守卫经常被折磨得苦不堪言，它一旦探寻到目标，就会吸附在皮肤表层，口中的刺就会刺入，不断体内吸血。蚂蟥虽然吸血，但是不会钻入人体内，因为它是需氧软体生物体，进入人体没有氧气是无法存活的。但是它可以钻入孔洞里，比如耳道、鼻腔这些地方。在2020年的12月，就有一个4岁的小孩从鼻腔中取出一条长达4厘米的蚂蟥。蚂蟥吸食的血液如果含有病菌，那么几天内这种病菌会在蚂蟥体内共存，所以在野外一定要注意辨别这两种生物。如果被蚂蟥吸食，一定注意做好消毒工作。蚂蟥也是雌雄同体，相比金铲子，蚂蟥是有性繁殖，需要一体受精在湿泥中产下卵结，而且它可以转换性别，既可以选择做爸爸，也可以选择做妈妈。但是蚂蟥和金铲子一样，都有很强的再生能力，能够无限续命。拥有再生能力的动物并不在少数，除了金铲子和蚂蟥，蜗牛、蚯蚓、涡虫属都能再生。因为这些动物强大的无限再生能力也引起了科学家的关注。金铲子即使在被切成多个碎块的情况下，依然能够重生长成个体，而人类如果缺失了手臂或者脚趾，都无法再重新长出。如果这种能力被应用到人体身上，将会推动医学进步的发展。通过对各种动物的再生能力研究，科学家发现再生的秘密就是一群干细胞。丰富的干细胞会自我复制，变成需要类型的细胞。可喜的是，我们人类体内也有这种干细胞。这种干细胞会更新和替换衰老和受伤的干细胞，来维持机体。但是人类的干细胞只有少数脏器具有，并且恢复能力有限，并不能让断掉的手臂长出来，所以对再生能力的研究还需要不断的努力。我国的再生能力研究属于开始比较早，但是关注度比较低，进展比较慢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近几年也是加快了此项研究的步伐，也有了一些相关的科研成果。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科学家会探索出再生的更多的奥秘，传递出好消息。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